牛仔大局急好慢，选择英雄，框框缩很慢。那一米牛仔可以超快。有缘再说。不知道不会出法拉、怕怕的。我们有难同当。正所谓助人为快乐之本。哈，看来现在战况激烈。那我在就是这边转角争取。每次任务前做400下伏地挺身，保证绝对有效。别那么急，再出一次任务就退休。奖励自己一把，奖励局。5、4、3、2、1，攻击方出动了，防守目标。好皮哦！你有什么急事吗？看，左边麦卡利哦，手了，有狙击的声音，多谢你帮忙。有狙有狙，有，卡了一滴，我回来。差一点被狙到，他们要死了。抢一滴，是啦。对对，狙击要死了，狙正面，我一丢一枪。有对对对，左边有个卡西迪哦，麦卡利快有大。狙击，正在扰乱敌人。到一个，进鸟，来，准备开火。哦，哎，上面，头上有个，直飞刀。来不下来了，很惨。我们打一个，哎呦哎呦哎呦，谢谢，靠，刚刚这样没死不，会还你这个人形的。硬吃，好，走。完全中人，准备开火。我大，我这一波我大。你要开大，你直接跟我讲，我就那个，我跟你开。我也有大，与坦对开多点。你可以吸一个我开大，啊？有可以救吗？永不消失。好，不要，我开了。你看屁股。起来是 hold 住。我们这个大学教你。